楚风大人，你觉得他们二人谁能获胜？修罗王问。不好说，他们都有所保留，并未施展出全力，只是目前的交手来看，的确是平分秋色。楚风说道。确实，修罗王也是表示赞同。可很快，皇甫圣羽身上的雷霆发生了变化，雷纹与雷霆铠甲更为闪耀，雷霆羽翼也是比先前大了许多。最主要的是，他的战力也在此刻大幅度提升。怎么突然变强了？是他的血脉之力吗？修罗王问。不是禁药，专门针对天级血脉的禁药，应该就藏于他的体内，需要的时候意念之间就能催动。楚风说道。竟然还有如此禁药？修罗王也是惊叹。禁药往往气息中就能感受得出来，可是眼下那皇甫圣羽的气息却感受不出他使用了禁药。催动禁药后的皇甫圣羽终于打破军事的僵局，开始压制仙海少羽。只是仙海少羽也是察觉到了不对，于是露出意味深长的笑容。只是玩玩，不用这么拼。说出此话后，竟身形一转，跳出了比斗台。我认输。仙海少羽说道。认输了？连仙海少羽都认输了？这皇甫圣羽竟击败了如此强大的仙海少羽。看不清具体过程的众人只看到了结果，尽管已经知道皇甫圣羽强大，可仙海少羽之前可是基本没有败绩的，所以当他败给皇甫圣羽后，那皇甫圣羽的这一战含金量可就真的是十足了。他战胜的可是之前被誉为浩瀚修武界最强小辈的仙海少羽啊，算你有自知之明。皇甫圣羽声音响起，比斗台上的涟漪也是立刻消散。他并未收起自己的力量，所以此刻的他雷霆缠身，看上去霸气非凡，宛如王者登基一般。好强，他身上的雷霆好强，比刚刚几位都强。这就是天级血脉中的圣品吗？居然连形态都有所变化。不明真相的众人还以为皇甫圣羽的雷霆之所以如此强大，是与他血脉有关，许多人都露出敬佩的眼神，而许多女子更是展露出仰慕的神态。毕竟有些女子天生慕强，尤其他们这种本就天赋与实力并存的天才，能够入他们眼的人少之又少。而现在皇甫圣羽可是击败了仙海少羽，他几乎已经坐实了当今浩瀚修武界最强小辈的名号，这些女子自然仰慕。可面对众人那敬佩与仰慕的眼神，皇甫圣羽却轻蔑一笑。无知的当代修武者，现在你们知道何为真正的强者了。皇甫圣羽此话一出，众人面露不解，他这是什么意思？对于众人盲目的表情，皇甫圣羽再度开口，还不明白？我们与你们完全不同，我皇甫天族乃是远古天族。皇甫圣羽此话一出，众人大为吃惊，原来他们是远古的家族。可是远古家族也有如此完整的天族吗？他们可以随意出入浩瀚修武界了吗？远古存在不是都有束缚的吗？既是远古种族，为何又感受不到他们身上的远古气息？他不是小辈，是用特殊手段混进来的。龙城宇问。不，他们都是小辈，应该是与我们一样，不同的是他们的家族不是在这个时代崛起，而是源自远古时期。楚风说道。怪不得他们的身上没有远古气息。龙城宇道。但楚风与龙城宇的交谈很是小声，很多人没听到，所以很多人依旧迷茫，一时之间没有想通，还停留在之前对远古存在之前的观念中，想不通为何远古的人能够登上9天之巅。看这种眼神与坐井观天的青蛙一模一样。不过这也不怪你们，你们本就是坐井观天，没见过任何世面。今日我们来这里就是让你们认清现实的，让你们知道你们有多弱。你们真的以为这浩瀚修武界是被你们主宰了吗？你们错了，只要我们出手，你们只能做我们的奴隶，这便是你们当代修武者与我辈远古修武者的差距。皇甫圣羽说话间，无论表情还是语气，皆在展示他的自负与傲慢。此时先前覆盖他的仰慕与敬佩的目光几乎都消散了，取而代之的乃是愤怒。毕竟皇甫圣羽的话语太伤人了，他们好歹都是天才，可在皇甫圣羽眼中，他们却只能做奴隶，这让他们感觉自己的自尊被践踏了，内心也受到了极大屈辱。可皇甫圣羽似乎就是想要引起众怒，明明感受到了氛围不对，但却也没有丝毫收敛。我听闻现在搞出了一个神之时代，而且希望就在小辈之中，所以你们的所在势力倾尽资源培养你们，就是想要争得先机。话到此处，皇甫圣羽忽然大笑起来，并且笑声越来越刺耳，越来越疯狂，笑了好一会才逐渐稳定。他再度看向众人，不好意思，实在没忍住，因为确实很好笑。其实我很想问你们这群当代弱者一句话，就你们的水平，那神之时代与尔等何干？他此话一出，许多人都咬牙切齿。皇甫圣羽针对的不是在场的某一个人，而是他们所有人，所有当代修武者。太狂妄了，简直就没把他们当人。可偏偏连仙海少羽都败给了皇甫圣羽，他们也是敢怒不敢言，哪怕反驳都没有底气。怎么，你们很不服气？这样我再给你们一次挑战我的机会，若是谁不服就站上来，我皇甫圣羽就站在这里等着，我倒是要看看你们能否为自己证明。话到此处，皇甫圣羽将目光投向了小鱼儿，显然他也意识到在场之中除了仙海少羽外，唯一能与他交手的就是小鱼儿了，而其他人也都是将目光投向了小鱼儿和仙海少羽。虽然小鱼人的修为是6品半神，可他先前的表现却是惊为天人。仙海少羽虽然败了，但却并没有受伤，而是主动认输，也许还有机会。实际上除了这对兄妹，大家也想不到能够为他们当代修武者证明的人了。这对兄妹乃是他们唯一的希望。此时仙海少羽明显还想再度登台，可忽然一道暗中传音却映入仙海少羽耳帘。我知道你并未施展全力，但你刚刚不想施展，便是想有所保留，既然有这个打算，就保留到底，不必再次展露。这道暗中传音乃是来自楚风。随后一道身影跳上了比斗台，当看清那位之后，人们顿时一愣，因为此人乃是楚风。而看清楚风之后，无数声音便同时响彻。楚风，你捣什么乱啊？他可是7品半神，并且是天级血脉圣品，不是你能对付的了的。楚风，你快下来，莫要浪费了我们的证明的机会。楚风，
现在可不是你胡闹的时候，立刻下来，否则你丢的可不是你自己的脸，而是我们当代修武者所有人的脸。这还是说的好听的，有些人的言论更加难听，他们都不想让楚风浪费了这次机会，哪怕了解楚风的龙成宇、仙喵喵、龙木西等人，看着此时的楚风，也是心中没底，不因别的，只因那皇甫圣宇太强了。哥，小鱼儿看向仙海少羽，他有些担心楚风。没事。仙海少羽淡淡一笑，旋即看向众人，高声说道：全都闭嘴！你们还这群没有胆量登台的人，有什么资格去指责登台的楚风？仙海少羽，我们不是指责楚风，而是那皇甫圣宇都说了，他们是远古时期的修武者，楚风现在代表的我们当代修武者，但是他能担此大任吗？他只是三品半神啊，依我看，还是你上去吧。对啊，还是你上去吧，仙海少爷，你为我们当代修武者的颜面考虑一下，就当我们求你了，还不成吗？众人纷纷说道，甚至有人开口祈求。可面对已经示弱的众人，仙海少羽的脸色却是越发冰冷。我叫你们闭嘴！他的声音没有先前大，可是这次开口，众人却是纷纷闭上了嘴巴，他们都感受到了寒意。若是再多嘴，那后果可能就是他们不愿承担的了。呵斥了众人后，仙海少羽收起严肃，面露笑意的看向楚风。楚风兄弟，我看好你，放心吧。楚风回以一笑，他并没有因为刚刚众人的指责而有丝毫情绪上的变动，这种人性他早就见惯不惯了。你真的要挑战我？皇甫圣宇看着楚风，你体内还有禁药吗？楚风问。什么？皇甫圣宇装傻，全都用掉。楚风说道。你在胡说什么？皇甫圣宇剑眉倒竖，显然他不想承认使用禁药之事。我是说，你体内的禁药全部用掉，不然别怪我不给你机会。楚风说道。笑话，就凭你，我就站在这里让你打，你能伤我分毫，我就算你赢。皇甫圣宇说道。对此，楚风没有说话，而是淡淡笑意。可下一刻，只见楚风目光转冷，随后一股磅礴的威压自其体内释放而出，只听轰的一声巨响，莫说比斗台内，就连比斗台外也是剧烈震荡。定睛一看，先前还立于台上宛如王者一般的皇甫圣宇已是痛苦的趴在了地上。这一刻，全场大惊，就连仙海少羽、龙成宇、龙木西、仙喵喵、风铃等人也不例外。而如秦玄、秦书以及先前让楚风下来的众人，更是瞪大了眼睛，仿佛受到了极大的惊吓。因为楚风身上所散发的气息，并非半神，而是真神。无论皇甫圣宇有多强，可只要他还是半神境，那么面对楚风就没有丝毫的机会。只凭威压便击败皇甫圣宇后，也是楚风一步一步走向皇甫圣宇。皇甫圣宇咬牙切齿，手掌抓地，奋力的想要挣扎起身，可却没有任何用处。怎么回事啊？楚风为何会有真神境的修为？他隐藏了修为吗？震惊之余，也有人表示不解。是戒灵，楚风的戒灵达到了真神，他借用了戒灵的修为。众人不解之际，凌霄给出了答案：真神境的戒灵，真神境的戒灵竟然为他所用了，这便是戒染清大人的儿子吗？竟能凭借三品半神的修为征服真神境的戒灵。听到凌霄的解释，众人看向楚风的眼神彻底变了。虽然没有亲眼见到楚风大闹七界圣府的壮举，可是看着此时的楚风，他们仿佛看到了那个大闹七界圣府的楚风。原来他们真的是井底之蛙，刚刚竟看不起能大闹七界圣府且全身而退的楚风。此刻楚风已是走到皇甫圣宇身旁，探手一抓，皇甫圣宇掉落在地上的那颗珠子便飞落到了他的手中。收起珠子，楚风才看向皇甫圣宇，远古天族对吧？看看你现在的模样，神之时代又与尔等何干？楚风此话说完，讽刺一笑，旋即便纵身而起，直接从比斗台跳到了小鱼儿等人的面前。大哥哥，你也太棒了！楚风兄弟，你竟有真神境的戒灵啊！你也太能藏了吧！小鱼儿、龙成宇等众人立刻将楚风围成一团，他们都是激动不已，而楚风却是无所谓的说道：不聊这个，走，吃饭去。看着小鱼儿、仙喵喵、风铃、龙木西等实力与美貌并存的天才美女，就那样跟着楚风屁颠屁颠的向楚风住处走去。就连仙海少羽和龙成宇这种存在，仿佛也只成了陪衬。以往人们是羡慕，是不解，是疯狂的嫉妒，恨不得想打死楚风。可现在他们理解了，也明白自己是多么的无知、愚蠢。原来楚风才是真正的大佬，拥有真神境的戒灵坐镇，根本无需仙海少羽和仙海鱼儿保护，谁能奈何他？难怪楚风赶来，他是真的有底气。楚风才是9天之巅真正的黑马。忽然，秦书感觉到一道冷冽的目光笼罩自己，竟是自己的大哥秦玄。看到秦玄这个眼神，秦书内心慌的一批。这个眼神，他哥之前只对他展露过一次，而那一次，他被他哥打得很惨。哥，我不知道他有真神戒灵。秦书赶忙解释，下次搞清楚，不然吃亏的是咱们。秦玄暗中道，本来他也计划，若有机会就对付楚风，毕竟他弟弟被楚风欺凌过。可现在来看，还好没等到那个机会，不然的确有人要被欺凌，但不是楚风，而是他。与此同时，9天之巅一个破败的山洞内，戒天躺在地上，一座疗伤阵法笼罩着他。在阵法治疗下，他的伤已经基本好了，但还在沉睡中。刘阔则是站在旁边，闭着眼睛，他的眼睛浮现着淡淡光芒，那是一种结界之力。同时，其手中捏着的佛珠也是散发着同样的光芒。楚风兄弟，隐藏够深的，连真神戒灵都有，简直强得不像人了。刘阔嘴角露出一抹笑容，尽管他没有在现场，可是凭借对此地阵法的掌握，刚刚广场发生的一切，他都是看得清清楚楚。忽然，一道轻哼响起，刘阔便睁开眼眸，将目光投向了戒天，旋即变换手中佛珠，对着戒天一点，那覆盖戒天的疗伤阵法便立刻消散。而戒天也是缓缓睁开眼眸，这是哪里？戒天苏醒，一边揉着脑袋一边问道：你与仙海鱼儿切磋战败，还记得吗？刘阔问。听闻此话，
谢天表情变得无比沉重，这让他回想起先前与仙海鱼儿的交手，他的进步已是非常之大，可还是败了。看来记得就好。按照赌约，你已被淘汰，应该离开九天之巅。刘阔此话一出，谢天顿时压力倍增。但是现在九天之巅乃是封锁状态，你还需在这里逗留些日子，直到九天之巅结束。听到这里，谢天也是松了一口气，就算不能离开，也给我找个好一点的地方吧。这算什么？谢天打量了一眼四周，这个破山洞属实不适合他的身份。谢天施主，你都被淘汰了，还在这里挑肥拣瘦，小僧已经给你体面了，好歹你在这里，只有你知道，要不你和秦玄秦叔一样，去广场蹲着。刘阔问。听闻此话，谢天翻了个白眼，其实这里也还行。对了，谢天，虽然你无法离开，但是你被淘汰的事情还是要公开。刘阔说道。什么意思？听闻此话，谢天立刻站起身来。你进来之前应该看到了，考核成绩是有榜单的，但此次九天之巅与往常不同，淘汰也有公示的榜单。刘阔说道。你的意思是所有人都会看到？谢天问。对，而且你是第一个上榜之人，暂时也是唯一一个。刘阔说道。听闻此话，谢天赶忙来到了刘阔身前，将一个乾坤袋取出，递给了刘阔。什么意思？想贿赂小僧？刘阔问。不是贿赂，只是商量，能否不将我名字写上去，或者迟一点也可以，不然很没面子，对吧？可是谢天施主，你当众对楚风出手，若他真的被你打得跪地不起，你想过他的面子吗？又或者仙海鱼儿施主被你击败，他就要第一个被淘汰，他的名字就要出现在这榜单上面，你想过他的面子吗？我想你不仅不会在乎，反而会发自内心的狂喜，踩着他们建立你的名声，本就是你想要的，只是可惜你败了就要认啊。刘阔讽刺地看着谢天。你别敬酒不吃吃罚酒。谢天忽然脸色变得阴冷。怎么，软的不行，想来硬的？你可以试试。刘阔说道。谢天忽然捏动法诀，强大的结界之力化作数道锁链，自其体内释放而出，又向刘阔缠绕而去。那结界锁链仅仅将刘阔缠绕，但其实未能触碰到刘阔本体，一重防御结界守护着刘阔。只见刘阔轻哼一声，不仅缠绕他的结界锁链被震得粉碎，就连谢天也是被震退，狠狠地撞在了岩壁之上。谢天，若是正常交手，小僧可能不是你对手，但现在是在九天之巅，在这里是小僧我的主场，你和我斗。刘阔手握佛珠，鄙夷地看着谢天。随后刘阔法诀变化，掌中的一颗佛珠便释放出结界之力，化作一张结界榜单在刘阔身前。而与此同时，九天之巅外燃麦村的虚空之上也是出现了一张榜单，那榜单与刘阔身前的一模一样，只不过却是非常巨大，与先前考核的榜单同样大，就并排而立，哪怕距离很远也是看得清清楚楚。又有榜单出现了，九天之巅的比试终于开始了吗？此榜单一出现，顿时引起了各方势力的注意，无论是立于虚空的，还是站于大地的，无论远的还是近的，所有人都将目光汇集在那榜单之上。一座众人无法发现的浮空宫殿内，七界府主正在给七界圣府的长老开会。虽说要在这里替谢天撑场子，可身为府主，七界圣府的诸多事宜他还是要及时处理。但当那榜单出现后，他也是不由停止讲话，将目光投向那榜单。很快榜单上出现了名字，淘汰榜。原来是淘汰榜，突然出现这种榜单，看来是有人要被淘汰了，只是不知道第一个出现在这榜单之上会是谁。还用问吗？自然是无名小辈，不然难道会是各方势力的顶尖天才吗？对于这淘汰榜，众人并不期待，反而尽是调侃。而很快谢天的名字出现在了淘汰榜之上。谢天怎么这么耳熟？我擦，七界府主的外孙不就是叫谢天吗？不会吧，难道他被淘汰了？看到谢天，原本无所谓的众人顿时来了兴趣。想什么呢？谢天何等天才，不仅是七界府主的外孙，还拥有传说中的王之血脉，是与界染青同一级别的天才，他怎么可能被淘汰？但对于谢天的猜测，也是立刻遭到许多人的反驳。无论怎么看，都不可能是七界圣府那位谢天。此时七界圣府众人所在的浮空宫殿内，气氛也是变得异常严肃。府主大人，不可能是谢天少爷，毕竟天下之大，同名同姓的人实在太多了。一名长老上前对七界府主说道。说什么混账话，这自然不会是天儿，难道你怀疑是天儿不成？七界府主的语气颇为不悦，他的确没有怀疑过这是谢天，他对谢天有着绝对的自信。属下愚钝，属下该死。眼见自己说错了话，那位长老赶忙跪了下来。可就在此时，谢天前面又出现了4个大字：七界圣府，连在一起便是七界圣府谢天。看到这一幕，七界府主的表情也不淡定了，他嘴角微微抖动，胸口更是剧烈起伏，而众位长老更是吓得脸色铁青，大气都不敢喘。因为巨大的淘汰榜上只有6个字：七界圣府谢天。身为七界圣府之人，他们很清楚，此次参加9天之巅的小辈中，叫谢天的只有一个，那便是七界府主前些时日刚刚公开的外孙。谢天被淘汰了，是同名吧？七界圣府还有其他人叫做谢天吧？到底咋回事啊？这么大的一张淘汰榜，只有他一个人，迟迟不出现其他人的名字，难道只有他被淘汰了？这也太显眼了吧！外面已经炸开了锅，各方人马都在激烈的讨论着。9天之巅那座山洞内，谢天正咬牙切齿地看着刘阔，因为他刚刚亲眼看着刘阔将自己的名字写在了榜单之上，并且还特意将七界圣府这4个字补了上去，生怕别人不知道这个被淘汰的人就是他。真的差点就忘记把你七界圣府加上去了，好在想起来了，现在不用担心了，他们应该都知道是你淘汰了。刘阔笑眯眯地看向谢天，你会后悔的。谢天咬牙切齿，说话的时候脸上的青筋都异常明显，若是可以，
他现在恨不得将刘阔碎尸万段。对于借天的威胁，刘阔微微一笑，旋即捏动佛珠，顿时佛光普照。可那看似神圣的佛光，却将借天压迫在岩壁之上，五官都变了形。强大的力量，若是继续下去，恐怕会硬生生压得借天肉身粉碎，灵魂破散。凭借阵法压制住了借天后，刘阔走到了借天的近前，二者的脸几乎都快贴到了一起。借天施主，小僧虽是出家人，但小僧可是非常没有素质的，你再敢威胁小僧，小僧可能真就对你不客气了。9天之巅的试炼并非没有凶险，别说受伤，你就算消失也是合情合理。话罢，刘阔才收起阵法力量，借天这才从岩壁脱落而下。此刻的他大口大口的喘着气，就像是缺氧了一般。但他们这种修为的存在怎么会缺氧呢？之所以会如此，纯粹是刚刚刘阔给他的压力太大了。你敢如此待我，真不怕我七界圣府？借天一只手捂住胸口，发出嘶哑且虚弱的声音。怕？你七界圣府惦记我9天之巅也不是1天2天了，你们若是真有那个本事，我9天之巅不就早就是你七界圣府的囊中之物了？刘阔问。9天之巅强的是阵法，和你们没有关系。借天道。说到阵法，你七界圣府不都是界灵师，不就是擅长阵法，怎么还无法破开我9天之巅的阵法？刘阔问。你休要小瞧我七界圣府。借天目露凶光，尽管很是虚弱，可他真的很在乎七界圣府的威严。搞清楚，小僧从未小瞧七界圣府，但我想告诉你，你也莫要小瞧我9天之巅。话罢，刘阔便转身离开了此地。借天很是恼火，可却没有再做任何抗争。他知道这岩洞被封锁了，这是9天之巅的阵法力量，他根本无法破开那阵法，只能待在此地。下一次我会让你们所有人知道我借天的厉害。借天暗暗发誓，再见到楚风和仙海鱼儿，包括那刘阔，他绝对不会再像现在这样如此狼狈。楚风与小鱼儿等人各显神通，男的在楚风的领地内捞鱼抓虾打野味，女的则是准备做菜的工具和调料，最终也真的做了满满一桌子的饭菜。但因为大家都没有使用结界之术，而是以传统手艺烹饪的美食，所以这些美食看起来真的不太美味。色香味这3个特点没有一个达标，可楚风等人却是举杯畅饮，同时吃的也是非常开心。味道虽然差了点，但至少能吃。对于修炼吃过无数苦的他们，这点东西算得上什么？当然，重要的是要给面子，尤其龙成宇最给面子，吃的最多，他喝的也很多。我龙成宇发誓，这是我这辈子吃过的最难忘的一顿饭。龙成宇的脸红的有些发紫，他自然不会因为喝酒而醉，但却也会因为饮酒而使他与往常变得不太一样。那微醺的样子倒是颇为有趣。翁兄，你说话太含蓄了，你不如直接说，这是你吃过最难吃的一顿饭。仙海少宇此话一出，龙木熙微红的小脸之上不由扬起一抹淡淡的微笑。可小鱼儿、风铃、仙喵喵等人却是撅起了嘴巴，显然对于仙海少宇的评价他们并不接受。不是，真的不是，这顿饭太难得了，我很久没有这样开心过了，至少在我图腾龙族出现变故之后，这是我最开心的一顿饭。龙成宇此话一出，众人皆是沉默。图腾龙族的变故他们都知道了，毕竟家族地位易主，龙成宇又是少主，无论表面如何无所谓，可他内心怎么可能一点都不难过？他的压力虽无法感同身受，但却也能够想象出个1、2。我说的是实话，楚风兄弟，你来说，这顿饭难不难吃，开不开心？龙成宇对楚风问道。此时楚风手提酒杯站起身来，我说句实话啊，今天的饭难吃是真的难吃，但开心也是真的开心，这是友情的味道。来，让我们举杯敬我们的友情。楚风举杯说道。众人同时起身，好，敬友情。所有人脸上的笑容皆是无比灿烂。这顿饭他们一直吃到了天黑，天黑之时大家还不想散去，可楚风却拿出几个卷轴，分别递给了在场的每一个人。那修炼之地，我领悟到了一些方法，按照我这个方法修炼，帮助应该会大一些。楚风说道。原本众人是不打算散开的，因为他们都觉得修炼之地效果甚微，不打算回去修炼了。可是对于楚风的话，他们又非常的信，所以尽管意犹未尽，可还是决定按照楚风的方法回去试试。少宇兄，这个本事属于你的。但在送人的时候，楚风却将那颗从皇府圣宇手中拿到的珠子递给了仙海少宇。本来仙海少宇也是准备再度登台的，楚风知道仙海少宇并未施展全力，他若再登台，多半是能击败皇府圣宇的。楚风兄弟，你觉得我仙海鱼族会缺少修炼资源吗？这个你就留着，若想补偿我，明天陪我一起同眠共枕即可。仙海少宇此话一出，小鱼儿顿时脸色大变，大骂一声，哥，你有病吧，并且立马将楚风从仙海少宇身旁拽到了一边。大哥哥，你以后离我哥远一点，你不了解他，他不是正常人，你都不知道他看的不良读物是什么内容。一边说着，小鱼儿还一边将楚风握住珠子的手掌握紧，他的意思很明显了，这东西楚风自己留着，什么不良读物啊，怎么妖言惑众，真是妹大不中留啊，伤心难过了。楚风兄弟，我这妹妹不要也罢，给你算了。仙海少宇做出抹眼泪的动作，向外走去，但脸上却是呲着大牙，笑得那叫一个开心。大哥哥，那我先回去了，你也要好好修炼。小鱼儿笑眯眯的告别后，便转身追向仙海少宇。臭哥哥，等等我。见状，其他人也是面带笑意，他们都看得出来，这对兄妹的关系是真的非常的好，甚至看到仙海鱼儿与仙海少宇那亲密的样子，龙成宇有些羡慕，他多想与自己的姐姐也能这样。楚风，那我也回去修炼了，明日我再来。仙喵喵也是笑眯眯的说道，我也回来的哦。风铃也是凑了过来。随后众人一一告别，将众人送走后，楚风并没有回到自己休息的宫殿，直接席地而坐，不仅将仙海少宇没要的那颗珠子取了出来，也将仙海鱼儿给他的那颗珠子取了出来。楚风已经看出这2颗珠子是极佳的修炼资源，他准备直接修炼。
楚风直接将2颗珠子捏碎，然后便开始炼化。当那力量入体，楚风发现这珠子内的力量都是经过特殊培养淬炼又融入珠子内的，不仅力量很强，也很容易吸收和炼化。尤其是第2颗珠子，在血脉、结界、武力、玄功等方面都有帮助。这样的融合需要极强的本领，虽可能不是黄甫天族自己打造的，但拥有这么多，足以见得黄甫天族是有实力的。但这种珠子虽然适于修炼，但也有一个弊端，是有使用上限的。就比如这2颗几乎已经超出上限，正常来说很难将2颗珠子的力量都完全发挥出来，说明这种珠子虽然力量强大，的确是修炼至宝，可这个上限便注定每个人能够使用的珠子最多2颗，甚至很多人只能1颗。不行，这么强的修炼资源不能浪费。发现这力量特性后，楚风便暂停炼化，而是布置结界阵法，将这尚未炼化的力量融合，重新锻造，同时融入自己的气息。他想尝试改变这珠子的限制，虽说多了没办法，但是打破2颗的限制，楚风还是有着一定信心的。成了。很快，楚风嘴角也是露出笑容，他摆脱了上限，虽说不能说完全发挥出2颗珠子的力量，但比正常情况已是好了太多太多。可惜了，他们看不到。楚风脸上露出坏笑，他觉得黄甫天族那5人必然知道这珠子的限制效果，若是让他们见到，必然惊叹于楚风能够克服限制，同时发挥出2颗珠子的力量。正因为他们看不到，楚风才觉得可惜。接下来，楚风将全部力量吸入体内，同时运转神罚玄功，融入自己对修武之道的思考。他在最大程度的利用珠子的力量。很快，9天之巅之外的上空乌云密布，9只雷霆巨兽于虚空之上咆哮起来，有天级血脉者在突破。好强的异象，这是神罚玄功才能引起的异象吧？会是何人？众人都被这异象所吸引，他们见多识广，知道这种程度的异象必然是修炼了神罚玄功。但虚空异象仍在变化，那恐怖的威势，连各方强者都发自内心的感到恐惧与不安。无论是天空深处的场面，还是映入内心的威慑，都是他们从未感受过的。不对，这异象比寻常的神罚玄功还要强，我甚至从未见过如此异象。到底是何方神色在突破？难道这里来了隐世高手？异象遮天，可落下之前，众位修武者也无法判断这异象是何处引起。很快，磅礴的异象开始收缩，化作一道恐怖的雷霆，向9天之巅轰击而去。9天之巅是9天之巅内的后辈在突破，这9天之巅到底来了怎样的天才？该不会是楚风吧？对此，众人第一个联想到的人便是楚风。如今众人已是知晓，楚风不仅继承了界染青的王之血脉，更是一位天级血脉修武者，并且楚风的天级血脉很强。当日在七界圣府引起的异象，那天级血脉的异象甚至比王之血脉还要更加凶猛，简直惊为天人。再看今日异象，虽不如当日异象恐怖，可却也有着相同之感。越是观察，众人也是觉得这可能就是楚风所引起的。于是聪明之人心中都有了定论，外人都能猜测出，当初在七界圣府内近距离观察楚风所引起异象的七界圣府众人，自然也是能够判断出这是楚风在突破。七界圣府那座宫殿内，七界府主原本在闭目修炼，但听到外面的声音与议论，他胸口起伏，咬牙切齿，难以进入修炼状态。而站在殿外的诸多七界圣府强者，则是连句话都不敢说，甚至都不敢暗中传音。他们都知道界天被淘汰，府主大人心情不好，现在楚风又搞了这么一出，这无疑会让府主心情更差。众人观望异象，都是世界之内，可是这方世界之外，宋长生则立于虚空之上，他的位置那异象无疑更近，威势也更强。也就是他换做下面的人，若站在这个位置，哪怕异象本身不会伤人，可这威势大多数人也无法承受。天雷血脉的异象，近距离看还真是壮观，只是如此威势确实非凡，这恐怕已然超越他爹了吧。宋长生叹道，因为9天之巅特殊的结界，虽然外面的人已被异象震撼，但其实9天之巅内的人反而是看不到这异象的，就连楚风所在的地方也看不到异象，但楚风能够感觉到那异象已经出现。很快，神雷自虚空浮现，直奔楚风而来，汹涌的雷霆覆盖楚风，对楚风的灵魂进行疯狂的撕扯，简直要将楚风撕成粉碎。神罚玄功所引起的雷罚，可远非其他玄功可比，但对于楚风来说，却早已习惯。面对如此神雷，甚至表情都没有什么波动，简直不给这雷罚丝毫尊重，这让雷罚越发愤怒，可却又无可奈何，最终也只能认命，融入楚风体内。此时楚风气息已是有了变化，不再是3品半神，而是4品半神。但楚风并未立刻起身，甚至没有睁开眼眸，而是继续修炼。这珠子的力量非同小可，楚风想尝试连续突破2重修为，并且他觉得很有可能会成功。看来不行，但很快楚风便起身，距离已经很近了，但却差了那么一点点。修炼之地，可很快楚风眼前一亮，于是立刻御空而起，向修炼之地飞掠而去。修炼之地想要突破那是很难的，但有了这珠子做基础，他用修炼之地定然可以突破。楚风进入修炼之地，按照自己之前领悟的方法修炼，果然很快便有所收获。9天之巅外，虚空之上的神雷异象还未彻底散去，乌云依旧覆盖天空。很快神雷再现，威势如先前一样。不是吧，又突破了，连续突破，这什么修炼速度啊？众人表情复杂，连续突破这种事情不是没有发生过，但正因发生过，他们才知道连续突破需要什么。这不是修炼资源的问题，这需要极强的悟性，并且境界越高，需要的悟性越强。能够登上9天之巅的小辈，起码也是半神境，能在半神境连续突破，闻所未闻。这楚风是故意来弃七界圣府的吧？太妖孽了，这就是界染青的儿子吗？倘若那个被淘汰的界天真的就是七界府主的外孙，那这个对比也太鲜明了吧。众人已经不敢公开讨论，而是暗中交谈，因为他们知道七界圣府的人也在，这种话
必然是七界圣府不愿意听到的。可半神境连续突破，这也的确让他们开了眼。这根本不是修炼资源的问题，而是修炼天赋太过恐怖。要知道，他们之中的许多人，哪怕修炼资源早已足够，但在半神境想要突破，短则耗费几十年，长则耗费几千年，甚至上万年。可实际上，能够修炼到半神境的，天赋已经不差了，只是没那么逆天而已。正因知道修炼不易，众人才折服。只凭借着神雷异象，他们便已觉得楚风绝非浪得虚名，天赋的确恐怖。很快，神雷再度落入九天之巅，落入修炼之地。当雷罚融入体内后，楚风也是终于睁开眼眸，总算达到了五品半神，也算有些底气了。楚风的脸上也是难言喜悦。修罗王的修为虽达到了真神，可用他的力量是有次数限制的，算下来，如今只能再使用2次，长久来看，还是要依靠自己。而现在有五品半神的修为，楚风施展全力，秦玄那种级别，他是能够一战的。若是吞天麒麟没有骗他，待其炼化龙髓后，真的能帮助楚风提升修为，哪怕只是1品，那楚风面对皇府圣女那种级别，也是能够一战。倘若能提升2品，楚风不说最强，但也足以列入最强之列。楚风能够突破，其实主要依靠还是皇府天族那2颗珠子，只是那2颗珠子已达极限，就算再得到新的珠子，也是无法使用了。至于修炼之地，若长期修炼，自然也能让楚风突破，但短时间内是很难再突破的。先前皇府将要说过，试炼之地不仅是修炼阵法，还是测试阵法。9天之巅的试炼若要开启，必须有人冲破测试阵法才行。莫非他所说的测试阵法，就是藏于这试炼之地内的第3层？不管了，试一试。楚风说是便是，他盘坐于试炼之地内，越发专注和投入。而随着时间流逝，他的身上开始有9色雷霆以及王之血脉双重力量渗透而出，与试炼之地相融。与此同时，在一个简陋的房屋内，皇府圣女、皇府将耀、皇府上扬、皇府上武、皇府樊逆等5人皆在这里。皇府圣女盘膝在地，闭目养神，但脸色却很难看。皇府将耀等人站在一旁，互相观望，他们都不敢说话。最终还是皇府将耀咬了咬牙，率先开口：“少主，那楚风使用戒灵，完全是作弊行为，不是自身本事。丢人的其实是他。”可听闻此话，皇府圣女却是忽然睁开眼眸，目光无比凌厉，看得皇府将耀身躯一颤，立刻闭上了嘴巴。你以为我会将这种事放在心上？皇府圣女道：“少主，我当然不是这个意思。皇府将耀还想解释，可皇府圣女却说道：“此次我的确败给了那楚风，这也算是尝了个教训。这楚风确实与旁人不同，不能小觑于他。但这9天之巅，既然我们来了，任何人都不可能在我的面前夺得最强名号。最强名号只可能是我皇府圣女的。正常交手，我不敌他，我承认。但9天之巅的比拼，可不止表面这么简单。何况我们早就占尽先机。我在认真思考，马上就要顿悟。待得我顿悟之后，就能一鼓作气冲破测试阵法，开启9天之巅，让所有人知道楚风算不得什么，一切还要靠我皇府圣女。若是没有我，他们连开始比试的机会都没有。”皇府圣女此话一出，皇府将耀等人也是立刻附和：“那是，除了少主你，他们怎么可能开启这9天之巅呢？行了，你们先出去吧，在这里只会影响我。”皇府圣女道。见状，皇府将耀等人也是走了出来，但他们却并没有远走，而是站在门口，等待着皇府圣女的好消息。实际上，这些日子他们都没有进入修炼之地修炼，他们的修炼方法较为特殊，除了他们家族的修炼阵法，其他修炼他们一般都不碰。所以这些日子到了晚上，他们都在皇府圣女的门外，等待着他们的少主冲破那阵法。来到门外，他们4人也不交流，他们似乎没什么感情。可没过多久，大地微微颤动，随后夜色之中浮现耀眼的异象。这景象莫非是成功了？看到这异象，皇府将耀等人起初还无法确定，可是很快虚空之上传来了流阔的声音：“诸位，有人突破试炼之地的测试阵法，9天之地已然正式开启。明日卯时，所有人于广场集合，你们将抉择出谁是当今浩瀚修武界最强的天才。”流阔声音至此便结束，但却打消了皇府将耀等人的疑虑。少主真的成功了，但这也太快了吧！不愧是少主啊！皇府将耀等人的脸上都涌现出了狂喜之色。他们原本担心皇府圣女因为楚风而心情不快，但现在开启了9天之巅，乃是一件壮举，应该可以抹平皇府圣女心中的不快了。于是他们立刻推开房门，准备道贺。可推开房门后，他们几人却皆是愣在原地，神色复杂，不知所措。因为皇府圣女盘坐在地，脸色异常阴森，她还没有进入试炼之地内，这说明外面的景象与皇府圣女并无关系。完成这一壮举的另有其人，试炼之地竟真的藏有测试阵法，真被皇府将要说对了。难道真的是皇府圣女做的吗？与此同时，各方人马也都在针对此事猜测。其实他们心中已经基本有了答案，多半就是皇府圣女了。但正因为觉得是皇府圣女，众人也是高兴不起来。皇府圣女他们代表的乃是远古传承，对于他们当代修武者敬贤鄙夷。若不是白天楚风借用真神戒灵的力量击败了皇府圣女，那他们当代天才的脸面算是丢尽了。可无论是皇府5人展现的实力，还是拿出的宝物，以及他们所知晓的事情，却也皆在展现着皇府天族异于常人的底蕴，所以他们内心是有些慌的。哪怕有楚风和仙海少羽等天才坐镇，他们也无法确定面对底蕴深厚的皇府天族，他们当代修武者能否夺得最强名号。与此同时，刘阔在自己的住所内快速的来回走动着，他紧紧地握着佛珠，喜忧参半的脸上已是布满汗水，那快速的步伐，急促的呼吸，无不彰显着他的慌乱与紧张。楚风兄弟，求你了，你一定要成功！你若是能够将传说的力量唤醒，以后我刘阔就跟你混了。刘阔一边快速走动，一边说道：“因为掌握大阵的力量，
他不仅知道是楚风突破了测试阵法，开启了9天之巅的试炼，他还知道楚风仍在继续突破，但那已不仅仅是9天之巅的阻碍了，那是更为强大的阻碍，是传说中的力量。忽然，9天之巅外传来一声咆哮，那声音刺耳、霸道且震慑神魂，哪怕众位天才听到，也是内心一紧，吓得不轻。那是什么？所有人都吓坏了，甚至胆小的不敢留在住所，大量的人都向广场汇集。可是刘阔却是止住慌乱的步伐，抬头望向9天之巅以外，因为结界束缚，9天之巅内的人看不到外面的景象，但是手握大阵的他却能看到，所以他嘴角上扬，湿润的眼中却露出狂喜之色。难道真的要成功了吗？与此同时，9天之巅外，所有人都乱作了一团。本是黑夜的大地，比白天还要耀眼，一切都因为虚空。只见虚空之上，金色的光芒遮蔽了虚空，不是头顶的虚空，而是覆盖了整个世界。而刚刚霸道无比的声音，正是来自那金色的光芒。那似是异象，但又不是寻常的异象。所有人都感受到，那更像一个生命体，一种非凡的力量。就连7届府主也是少见的离开浮空宫殿，来到外面观察虚空之上的景象。这感觉难道是那传说中的力量？他眉头紧锁，但却也无法确定。与此同时，身在世界之外，身背斧头，立于星空之中的宋长生也同样满目金色。他在星空之上观望，能够看到一团金色气焰覆盖了整个世界，那就像是巨大的生物已经将世界吞入腹中一般。甚至在他的角度，还能够隐隐从那金色气焰中看到庞大的虚影。那金色气焰内散发出的压迫，连他都遥不可及。成功了，是楚风吗？还是说9天之巅内还有更强的天才将此物唤醒？起初宋长生还不确定，可又伴随一声咆哮响彻，他确定了，这便是当代小辈修武界有史以来最强的一代人吗？他们真的唤醒了此物。宋长生眼中除了震惊外，也有着复杂的情感，有喜悦，有不甘，同时也有着无奈。他很清楚，这覆盖世界的是什么力量，这是他当年与楚轩辕费尽心思但都未能唤醒的力量。脉之本源，9天之巅外，金色气焰覆盖世界，惊动世界内外的所有高手。而9天之巅内，楚风所在的修炼之地内，竟也有一缕金色气焰浮现，正在与楚风的血脉之力交织，三者正在交锋。天雷血脉与王之血脉同一阵营，正在压制金色气焰。可那金色气焰十分狂妄，面对这强大的双重血脉，竟丝毫不惧，大有舍我其谁，老子天下无敌的气势。只可惜这个世界终究还是要靠实力说话，这不单单只是修武者和界灵师，就连血脉的争锋也同样如此。金色气焰起初的确气焰滔天，并且绝非虚张声势，而是拥有真材实料。若只是面对天雷血脉与王之血脉其中之一，也许还能抗衡一阵，但面对这双重血脉联手，很快就落入下风。而这金色气焰与覆盖这方世界的金色气焰一模一样，但也有区别。首先，试炼之地出现的金色气焰面积很小，可试炼之地出现的金色气焰却更强。如果说外面封锁这方世界的金色气焰是意象与力量交融的存在，真假难辨，那么在试炼之地出现的金色气焰就是纯粹的力量，不蕴含一丝虚假，是真实存在的力量。这金色气焰原本非常狂暴，甚至想要攻击楚风，但在楚风双重血脉的压制下，金色气焰越发平稳。当金色气焰的狂暴之力彻底消散后，楚风的天级血脉以及王之血脉才回到楚风的体内，而楚风也终于睁开了眼眸。想不到这试炼之地内竟然还隐藏着这样的收获，这是什么力量？楚风也是起身认真观察起出现在试炼之地内的金色气焰，可楚风一番观察却观察不出这力量究竟是什么，任何观察手段、结界之术对他都没有效果。楚风的天眼也是发现不了一丝异样。同样的，楚风拿出天师浮尘，天师浮尘也没有任何质疑，楚风只能凭借最直观的感受对这力量进行判断，而他给楚风的感觉便是5个字：强大且神秘。不管了，既然能练，我就练。在无法确定这力量的作用下，楚风干脆盘膝坐下，捏动法诀，尝试将这力量炼化。而炼化过程异常顺利，但炼化后无论是修武还是结界都没有任何增长，可却获得了一项特别的力量，增强了楚风对血脉的掌握，并且这与专精之道不同，因为楚风对血脉之力掌握的提升不仅仅是天级血脉，对王之血脉同样也有提升，甚至楚风将意识投射到丹田之内，再度看向那只强大的红色雷霆巨兽。很快楚风面露喜色，这么久了，楚风终于能够窥探出一些红色雷霆巨兽的力量是什么了，这便是他的力量吗？真是期待啊！尽管修为没有任何提升，战力也没有增强，可楚风却是狂喜，因为那金色气焰带给他的好处只有他自己清楚。楚风兄弟，恭喜你了！很快外面响起刘阔的声音，听闻此话，楚风赶忙起身，果然刘阔就站在外面。而此时楚风才注意到虚空之上的异象，这正是测试阵法被冲破，9天之巅正式开启所产生的异象。刘阔兄，是我冲破了测试阵法吗？楚风问。当然是你，不过楚风兄弟，据我所知，你可不仅仅是冲破了测试阵法这么简单，你还唤醒了一个很了不得的力量。刘阔说道。刘阔兄，你知道那是什么吗？楚风问。刘阔没有直接回答，而是对楚风反问。楚风兄，自东域而来，可听闻过魂之雾焰？听闻过。楚风道。魂之雾焰，楚风的确有所了解，那是隐藏于9魂天河之中的传说力量，是一种绿色的气焰，极为强大。当他现身之际，天地万物都将为之战栗。既然听闻过，那你应该就比较容易理解了。据说9道天河各有一个传说力量隐藏于天河之内，有的力量已被挖掘，有的力量至今还未被发现。就比如你祖武天河的传说力量，至今就没有被发现，史料也没有记载。至于9魂天河的传说力量，就是魂之雾焰，
而你刚刚所见，乃是这血脉天河的传说力量，名为脉之本源。刘阔说道：脉之本源，那它具体有何作用？楚风问。楚风兄弟，其实我还想问你呢，这脉之本源究竟有何作用？刘阔笑着对楚风问道：我刚刚的确炼化了，但只感觉对血脉之力的掌握有所增强，但无论是修为还是战力，都并没有增强。楚风说道：看来世人猜测属实。刘阔说道：刘阔兄，你就别兜圈子了，告诉我吧。楚风很是好奇，魂之雾焰在这个时代曾被九魂圣族唤醒过，九魂圣族在时代初期可是很强的，而归根结底就是因为掌握了魂之雾焰，所以对于魂之雾焰大家也是有所了解。它是极佳的修炼之物，但需要匹配特别的血脉，不是所有修武者都适合。九魂圣族的血脉与魂之雾焰匹配度极高，但脉之本源不同，脉之本源在这个时代并没有被唤醒过，大家知道它的存在还是根据远古史料的记载，但远古史料记载只是记载了血脉天河隐藏着脉之本源这一传说力量，对于它的具体作用并无记载。不过根据血脉天河以及脉之本源的名字，当代修武者们纷纷猜测脉之本源应该也是修炼之物，它会增强血脉之力。刘阔说道：那我刚刚所炼化的只是极小的一部分吧？楚风问。猜对了，真正的脉之本源在外面呢。刘阔说话间捏动佛珠，一道阵法附着在楚风双眼，这一刻楚风眼前变了，那封锁九天之巅的力量自楚风眼前消散，楚风能够看到九天外面的景象，自然也就能够看到封锁虚空的金色气焰。这么多，楚风面露喜色，只炼化了一点，都有一些效果了。楚风觉得若将那么多脉之本源全部炼化，修为和战力都会提升。很快楚风的目光恢复正常，是刘阔收回了阵法力量，脉之本源只是被你唤醒而已，这还并非是他的真实面貌，若想让他的真实面貌浮现，还需要靠你。刘阔说道。靠我？楚风问。脉之本源是你唤醒的，不靠你又要靠谁？刘阔道。莫非此次九天之巅就与这脉之本源有关？楚风问。我的楚风兄弟，你又猜对了，九天之巅之所以会来到这里，就是与这脉之本源有关。刘阔说道。是你们要唤醒此脉之本源？楚风问。这个问题你想多了，我们哪有那个本事？别说是我了，其实我师尊只是服务于九天之巅。九天之巅我们平时倒是可以掌控一些阵法力量，但有些深层次的东西是无法掌控，甚至无法接触到的，比如这一次全都是九天之巅下达的命令，我们只是服从。那试炼之地内的测试阵法不是我和师尊安排的考验，而是九天之巅安排的考验。刘阔说道。九天之巅另有高人，还是说九天之巅本身具有灵性？其实对于九天之巅我不是太了解，能否为我讲解一二？楚风好奇地问道。我师尊也是因缘际会下获得了在九天之巅的机会，至于我与师弟能否在师尊离世后继续留在九天之巅都是未知数。关于九天之巅其实我也不是特别了解，只知道九天之巅拥有极为强大的阵法，我们在九天之巅能够获得一些好处，也能够掌握一些阵法力量，但除此之外了解的也不是太多了。不过我师尊与我说过，他猜测此次九天之巅选择来到这里应该是与脉之本源有关，没想到还真被我师尊猜对了。当然这关键还是因为楚风兄弟你来了，你若是不来，估计就算有人能开启九天之巅，但也没人能唤醒脉之本源。话到此处，刘阔话锋一转，对楚风问道：你知道为何远古史料也不知道脉之本源具体力量吗？你说。楚风道。根据远古史料记载，当年唤醒脉之本源是集结各方顶尖修武高手和强界灵师一起出手，人数达到近千人，那可都是远古时期的顶尖存在啊。他们的联手之下倒是唤醒了脉之本源，只是脉之本源与魂之雾焰不同，魂之雾焰可供多人修炼，但脉之本源只认主一人。当初远古时期千位顶尖高手之所以能联手，就是以商量好谁能让脉之本源臣服，脉之本源就归谁。只是可惜他们联手之下虽唤醒了脉之本源，但却没有一人能够征服脉之本源，自然而然也就没人知道脉之本源具体的力量，只能凭借想象与猜测了。刘阔解释道。这脉之本源倒是挺有个性啊。楚风说道。那可不是挺有个性，那是非常有个性了。所以楚风兄弟你也需要努力，若是你能征服这脉之本源，以后我就跟你混了，什么神之时代都不重要了，只要能得到脉之本源认可，那你迟早成为当世最强者，远古时期都没人比得过你。刘阔说道。我一定会拼尽全力，但我要如何做呢？楚风问。如此力量楚风也不想错过，但确实了解有限，他现在根本不知道该从何下手。你问这个我也不知道，你觉得呢？刘阔反问。九天之巅已然开启，我想机会就藏在接下来对我们的考验之中。楚风问。很有这种可能，但我也无法确定。刘阔说道。到时候再看吧，我会注意的。楚风说道。不只是脉之本源，黄甫天族的那5个你也要注意，明明这里只有他们2个人，脉之本源都是光明正大聊的，可是提到黄甫天族，刘阔却是转为了暗中传音。黄甫天族你有了解？楚风也是以暗中传音问。事到如今，楚风觉得图腾龙族族长口中那个当年大闹7界圣府的家伙应该就是黄甫天族的人，他不是隐世高人，而是来自隐世的强大天族。远古种族本来就存在于当今修武界，只是因为一些原因，他们都被困在了地底或者一些禁地与密的之中，不能像当代修武者一样自由的于浩瀚修武界活动。可黄甫天族之前有人闯入7界圣府，虽然最终没有出来，不知是死还是被困住了，但至少他那个时候是自由状态，而现在更是有黄甫天族5个小辈来到9天之巅，这说明黄甫天族可能是掌握着一种特殊的方法，能够摆脱束缚，又或者说他们从始至终都没有被束缚，只是一直隐世而已。但现在既然来了5个小辈，
又在神之时代这种关键时候，皇甫天族可能不准备继续隐世，可能是要与当代修武者共存，甚至有着更大的野心。对于这个皇甫天族，楚风觉得有必要多了解一些。按理来说，这件事我不该告诉你，因为身为9天之巅的人，9天之巅过往的事是不能讲的，有失公平。但咱俩这关系，我不告诉你一些，那我也太不够意思了。所以我告诉你，你可千万别告诉别人。刘阔暗中道，我一定保密。楚风回道，现在皇甫天族格局我不清楚，但据我所知，在远古时期，皇甫天族曾出现一位极其厉害的天才，名为皇甫玉天。皇甫玉天年少时来到过9天之巅，那一次的9天之巅群英汇聚，就算不如你们现在，恐怕也不弱上多少。而皇甫玉天镇压同时期的所有天才，夺得了那一次的最强名号。他所得到的具体好处没有记载，但是有助于后人在9天之巅获得优势之物。在那之后，皇甫天族的人也曾多次来到9天之巅，但均无收获。说白了，就是没有人拿出过皇甫玉天当年所赢得之物，他们一直留着后手。至于当今时代，皇甫天族的人便一直没有出现过，直到这一次，我怀疑此次皇甫圣与他们来，可能是有备而来，是带着皇甫玉天当年赢得的东西来的。刘阔暗中说道，他们考核能获得如此高的排名，也是因为先辈们的经验吧？楚风问，这是自然。刘阔道，还真是背靠大树好乘凉啊，不过没关系，对手越强，我越兴奋。楚风说道，嘿嘿，我就喜欢你这性格。刘阔笑嘻嘻的道，对了，刘阔兄，你能观察到王强的情况吗？楚风问，他有些担心王强，毕竟白天去拜访，王强没有回应。楚风兄弟，小僧不能为所欲为，我能观察到你的情况，也是因为你的试炼之地触发了阵法，其他人在居住之地，除非有特殊情况，否则我真看不到。刘阔解释道，那你能带我去一下王强的住所吗？楚风问，这个倒是可以，反正你们是好兄弟，我带你进去，他应该也不会说啥。你想什么时候去？刘阔问。现在。楚风道，走。刘阔也不怠慢，直接带着楚风去找王强。而来到王强门前，二人皆是不由一愣。王强的门口站着一道身影，此人身高2米有余，披着一件斗篷，看不到面容。楚风，刘阔大师，你们也是来找王强的吗？那位率先问道。别看长得挺高，看着神秘，可他的声音和语气却很温柔，并且他显然已经听闻过楚风和刘阔的事情，不然不会一眼就认出他们。我们确实是来找王强的，你也是吗？楚风问。那位点了点头。那请问你是？楚风问。在下宇文言日，与王强一样，都是神体天府之人。那位说话间将兜帽摘下，露出面容，是一个面色惨白，至于脸庞太瘦了，是真正的皮包骨，宛如骷髅一般。最主要的是这里并不炎热，他却满头大汗。抱歉，我长得有些吓人，不介意的话。那位很快说话间，手又摸向了兜帽，摘下兜帽，露出真容，是出于礼貌，打算戴上兜帽，是害怕吓到楚风，但他还是询问楚风和刘阔。此人非常有礼节，可偏偏他是宇文言日。楚风听说过他，当代神体天府府主的亲孙子，他父亲当年也是纵横浩瀚修武界的天才。传闻宇文言日的天赋比他父亲还要更强，但宇文言日一直很神秘，哪怕神体天府都没几个人见过他。楚风之前真的没想到宇文言日会是这样一个谦逊之人，正因少见，所以楚风对宇文言日的第一印象也是非常不错。我其实不介意你这个样子，但是你如果自己介意，请便。楚风说道。多谢。宇文言日说话间便将兜帽戴上了，看来他还是更喜欢遮盖容貌。你找王强有事？楚风问。王强的身体有些问题，我有些担心他。宇文言日说道。那你知道他的身体是什么问题吗？楚风问。他已经猜到王强的问题多半与是血魔尊有关，但还是想从宇文言日这里侧面打听到一些东西，是修炼方面的问题吧？具体我也不清楚。宇文言日道。那边一起进去吧。楚风道。小僧便不去了，两位施主你们进去吧。刘阔催动阵法打开了王强的居住入口，旋即便离开了。楚风与宇文言日进去后，发现王强正在修炼之地内修炼，他修炼状态很专注，哪怕楚风和宇文言日就出现在旁边，他也是没有丝毫察觉。而根据楚风观察，王强现在的状况倒是没有什么问题，不用担心，他没事。确定后，楚风对宇文言日说道。那便好。宇文言日语气放心了不少，但旋即又看向楚风。楚风兄，听闻你是界染青前辈的儿子，我没有别的意思，我只是听闻过界染青前辈的事迹，虽未见过，但很敬佩他。但毕竟修武界道听途说的事情太多，所以想亲自确定一下。他语气很小心，很怕伤害楚风，或者楚风误会他的意思。是，这个传闻倒是真的。楚风笑道。真是太荣幸了，竟有机会结识界染青前辈的儿子。宇文言日非常郑重地对楚风施以一礼。见状，楚风赶忙回以一礼。能认识宇文兄，也是我楚风的荣幸。楚风兄，听闻过我？宇文言日语气变得惊喜，似乎楚风听闻过他，对于他而言是一件很值得高兴的事情一般。说来惭愧，我自祖武天河而来，我们那边与其他天河几乎没有交集，的消息确实不灵通。我也是来到9天之巅才听闻宇文兄。其实我的朋友也都很好奇你，因为你好像一直都很神秘。楚风笑道。楚风兄，我并不是故作神秘，而是我爷爷不允许我离开神体天府，这一次我也是求了他好久才答应。而来到这里后，因为我怕我的长相吓到别人，所以宇文言日解释道。我明白。宇文兄，我刚刚见你脸色不好，你是身体不适吗？我是界灵师，需要的话我可以帮你瞧瞧。楚风说道。我这个情况倒是与王强兄有些相像，其实不是病，而是修炼的问题，我身体还是挺健康的。宇文言日道。那便好。楚风笑道。咦，你们两个怎么来了？就在此时，王强停止了修炼，也是立刻发现了楚风二人。见状，楚风也是与王强讲述了一下情况，而宇文言日与王强闲聊几句后便离开了。
只留下了楚风和王强在这里。楚风则是看出宇文言日是故意先走的，他是听闻楚风与王强关系不俗，所以想留更多空间让楚风与王强交谈。这宇文言日与我想象的不一样。楚风说道，对，这个宇文言日啊，他很单纯，我就从没见过像他这么单纯且善良的小少爷。最关键的是，你别看他唯唯诺诺的，他其实很强。王强道，有多强？楚风问。非常强，甚至比我还强。王强道。听闻此话，楚风也是有些意外，也感到好奇，毕竟现在的王强已经这么强了。楚风，你知道远古时期流传下来的天赐神体排行榜吗？王强问。我知道这个榜单，但我不知道具体排名。楚风道。见状，王强得意一笑，不仅站起身来，更是整理了一下自己的仪表，旋即将双手负于身后，仰着脑袋对楚风说道，这我必须在你面前装一下了，因为我知道，那你也与我说说，让我长见识。楚风笑道，首先排在第10位的便是我所拥有的四凶神体，这一点是血魔尊那老东西倒是没骗我。王强说道。关于王强的四凶神体，楚风知道，当初在虚空神树内，王强就与楚风说过，是血魔尊告诉他的四凶神体是排在第10的天赐神体。第9呢？楚风问。第9是轮回神体。王强道。轮回神体。听闻此话，楚风内心一震，赵宏所拥有的天赐神体便是轮回神体，之前只听闻是传说中的天赐神体，没想到竟如此厉害，比王强的四凶神体排名更高。这件事楚风也是后面才知道，所以王强应该还不知道，他娘子的天赐神体其实比他还厉害，排名第8的是皓月神体，排名第7的是日炎神体。而说到这日炎神体便厉害了，日炎神体乃神体天符所拥有的最强的神体，是能够进行传承的，而宇文日炎便是日炎神体的传承者。王强又道。排名第7。楚风问。对，就是排名第7。从排名上来看，比我的四凶神体还要强，但日炎神体是很难驾驭的。随后根据王强的讲述，楚风大概清楚，日炎神体已经很久没有人掌握了，不是不想掌握，而是因为驾驭不了。甚至王强猜测，宇文言日的父亲之所以会死，都是因为继承日炎神体时被反噬，所以才会身负重创，最终不治身亡。由此可见，日炎神体极其狂暴，很难驾驭。而据他所知，如今的宇文言日是已经成功继承了日炎神体，所以宇文言日身体之所以如此虚弱，是与日炎神体有关。楚风猜测着问道。是的，日炎神体非常强大，尽管宇文言日顺利接受了传承，可却也承受着巨大的痛苦。王强说道。那宇文言日适合修为？楚风问。我也不太清楚，应该是666品半神。王强说道。那其他神体呢？楚风问道。随后经过王强的讲述，楚风得知了天赐神体排行榜完整的榜单。第1名无灭神体，第2名天魔神体，第3名四象神体，第4名涅槃神体，第5名万法神体，第6名天雷神体，第7名日炎神体，第8名皓月神体，第9名轮回神体，第10名四凶神体。这榜单与自己父亲对自己所说一样，四象神体在天赐神体中排名在了第3位，是很强的天赐神体。不过楚风最感兴趣的则是排名第6的天雷神体，不知道这个天赐神体与天雷血脉有没有关系。但是据王强所说，如今浩瀚修武界最强的天赐神体就是神体天府的日炎神体，至于其他神体，远古时期倒是出现过一些，但当今时代至今未能见到，所以对于这些天赐神体，王强也不是特别了解。不过神体天府府主说，天赐神体的这个排名其实并不绝对，天赐神体的强弱与持有者的能力也有很大关系。就像是一件兵器，它本身的强弱是不变的，但在不同人的手里，它能发挥出的威力却也是不同的。王强说道。这倒也是，不过说起来可能有一个好消息。随后楚风将赵宏也拥有天赐神体，并且这天赐神体很可能就是这个排行榜上所指的轮回神体之事，告诉了王强。竟有此事，我早就知道我娘子不是凡人，没想到竟比我还厉害。听到楚风的话后，王强几乎就确定了，赵宏就是排名第9的轮回神体，其他神体倒是不清楚，但是轮回神体倒是听过一些，因为远古时期出现过。之所以能够排在第9，并不是因为强于我的四象神体，而是因为轮回神体拥有极强的保命能力，我娘子她拥有如此神体在身，肯定不会有事。王强说道。而从他的表情，楚风也能看得出来，其实王强还是很担心赵宏的安危的。赵宏定然不会有事，那个神秘人抓走赵宏是用来威胁我，但是我并没有受到任何伤害，所以我甚至怀疑此人是有非敌，他这样做只是想激励我，或者有别的原因。楚风说道。我也这样想，不然这个人也太闲了。不是有病吗？王强咧着大嘴笑道。他一如既往的乐观开朗有趣。对了，你知道9天之巅已经开启了吗？楚风问道。王强一直在专心修炼，且修炼的时候连旁边有人都不知道，所以楚风觉得王强可能还不知道9天之巅已然开启。我不知道啊。王强摇了摇头，果然他并不知道此事。随后楚风将明日9天之巅就要正式开始的事情告诉了王强，可王强却表示他不去了，因为他现在的修炼需要耗费大量时间，没办法正常参加9天之巅。来这里其实主要就是想见楚风而已。
楚风知道王强如今的状况很可能是受弑血魔尊所限，确实很危险。楚风自然也就没有劝王强去参加，反而劝他安心修炼。对，为了楚风兄弟，这个给你。王强说话间，将一个玉瓶递给了楚风。楚风接过玉瓶打开，发现里面是金灿灿的液体，而那液体散发着极为奇异的力量。这不是简单的提升修为的液体，而是能够在一定时间内提升战力的，类似于禁药，但只要修炼得到，是不会有反噬的，并且此物力量可以叠加，只要拥有的量足够，淬炼得当，那战力增强将会极为可观，增强战力效果在禁药之上，但是却又不会遭受反噬。此物简直是无价之宝。这是什么？楚风问。太古神水。王强道，这就是太古神水。楚风惊叹，你听过？王强问。听闻过。楚风的确听闻过，这是之前灵山儿告诉楚风的。当楚风在灵山儿面前展现出了异于常人的结界战力后，灵山儿便怀疑楚风也使用了太古神水，而后楚风才知道太古神水乃是各大势力联手在一座遗迹所得，此物极为稀缺，所以在七界圣府那种地方也只有凌霄可以享用太古神水修炼，而凌霄的结界战力能够那么强，自然也有太古神水的功劳。这可是好东西，本来是要认主的，但是我一直没有认，想着我已经有四凶神体了，这东西对我用处不大，就给你留着，我教你淬炼之法。王强说话间，将太古神水递给了楚风，且补充道，你和我可就别客气了，不然我可生气了。好，那我收下。其实我也给你准备了一个礼物，我这个倒是不值钱，不过是我自己做的。楚风说话间，将一个吊坠递给了王强，我擦，这是你亲手做的，那比我这太古神水有价值。王强接过吊坠，直接套在了自己的脖子上面，稀罕的不行。随后二人又寒暄了一会，楚风便离开了，回到自己的住处。楚风立马催动法诀，王强能听到吗？我是楚风，若能听到别声张，我有些话想与你说。楚风是在与王强说话，兄弟，我能听得到。很快楚风耳中也传来王强的声音，听到王强的回应，楚风也是松了一口气。二人之所以能够隔着如此距离也能暗中传音，是因为楚风送给王强的吊坠，那吊坠乃是楚风用结界阵法打造而成，是在楚风得知是血魔尊没死之后专门打造的。此物能够加强暗中传音的私密性，以保证他们的交谈不被王强体内的是血魔尊听到。当然此物也是有限制的，现在他们都在9天之巅，距离较近，所以能够使用，若是他们距离太远，那自然也就无法凭借此物进行暗中传音了，能听到便好。长话短说，楚风把魔尊灵视是血魔尊故意放入楚风体内之事告知了王强，也告知了王强魔尊灵视还能感应到是血魔尊的气息，是血魔尊还在楚风体内。兄弟，我知道。可王强的回应却让楚风意外，随后经过王强讲述，楚风才明白了事情的经过。原来王强早就知道是血魔尊没有被他彻底根除，甚至他根本就没有办法将是血魔尊彻底根除，是血魔尊是故意战败的，故意让王强认为他已经赢了，实际上是血魔尊用更强的手段依旧潜藏在王强的身体之中。王强也不知道是血魔尊的具体打算，但那个老家伙肯定是没安好心，所以王强故意装作不知道是血魔尊还活着，但却认真修炼。他每天花费大量时间修炼，就是要稳固神魂，避免有朝一日自己被是血魔尊夺走身体，但他又不能表现得太明显，所以也是自己编造了一些理由，一些外人很容易信奉的理由，以此不被是血魔尊怀疑。兄弟你放心好了，就算那老家伙现在想夺我身体，也不会那么容易。王强怕楚风担心，不由安慰道，兄弟，你能感应到他是何修为吗？楚风问。这个很重要，至少能够确定他们的敌人到底有多强。感应不到，但他很强，不是我们现在能除掉的。王强说道。随后楚风与王强沟通许久，想看看能否有办法帮助到王强，可最终的结果却是现在的他们的确无能为力，反而王强的方案是最佳的，那就是假装不知道是血魔尊还在，但同时加强自身稳定性，这样有朝一日是血魔尊真的要夺取王强的肉身时，最起码也能最大化的自保。兄弟，我也会想办法的。楚风说道。哎呀，没事，咱们兄弟什么大风大浪没见过，区是血魔尊而已，只是我王强人生路上的垫脚石罢了。王强自信的笑道。我相信你可以，在9天之巅，我们这个距离，你可以随时通过这个吊坠与我沟通，需要帮忙就找我。楚风说道。没问题，不用担心我，专心你的9天之巅之旅吧，必须拿到最强名号，狠狠地打7界圣府的脸。王强说道。一定。楚风回道。担忧没有用，楚风也深知这个道理，所以倒也没有因为王强遇到的情况而过度担忧，毕竟楚风要面对的事情太多了，若是内心那么脆弱，不用别人出手，他自己就要精神崩溃了。随后楚风拿出了太古神水，他也想要看看这各大势力唯有最顶尖天才才能够使用的太古神水究竟药效有多强。太古神水需要淬炼、认主等步骤才能使用，这些步骤对于其他人而言可能较为复杂，可对于楚风而言都是非常简单的。但是当楚风完成淬炼认主，将太古神水融入体内后，却立刻察觉到了不对劲。楚风赶忙将尚未融入的太古神水从身体内全部逼了出来，就连已经融合的部分也是从身体内逼了出来。这东西竟如此凶险。楚风看着被自己逼出体外的太古神水，有种劫后余生之感。刚刚在太古神水与他融合的时候，楚风便产生了一种感觉，非常不妙的感觉。他感觉太古神水的确能够在短时间内帮助自己提升战力，使用后也的确没有反噬的痛苦，
可它并非没有副作用，并且它的副作用可能比禁药还要可怕。根据楚风的推断，太古神水使用它之后，的确会提升战力，甚至可能获取跨境界的提升。但是在日后的修为提升后，不仅可能会降低战力，甚至可能影响日后修为的高度。此物益大于利，也不知道少羽兄、小鱼儿、龙城与他们有没有用？就算用了，希望他们用的很少吧。楚风觉得以仙还少羽他们的身份，定然是能获取太古神水的。若是量小还好，若是量大且长期使用，那对日后的修为必然是有影响的。时间流逝，转眼便到了集结的时候。大家为了避免错过，大家都是早早的便集结在了广场之上。这浩瀚广场人满为患。大哥哥，楚风刚刚走出门，身处白雾中，还没进入广场，一道熟悉且悦耳的声音便映入楚风耳帘。顺声观望，是小鱼儿蹲在自己的门口，见到楚风立刻起身，笑眯眯的跑到了楚风近前。小鱼儿这么早？楚风笑道，不是9天之巅开启了吗？想不早也不行啊。不过大哥哥，你的修炼方法真的很有效，那试炼之地的效果增强了不少。小鱼儿笑眯眯的说道，你这丫头既然来了，怎么不叫我？在外面蹲着干嘛？楚风有些心疼的说道，我怕影响大哥哥修炼嘛。其实我也刚来。小鱼儿说道。寒暄2句后，楚风也是询问起小鱼儿有没有使用过太古神水，而小鱼儿所说的结果倒是让楚风放下心来。